一人一车从大连出发，自驾新疆，全程不走高速，住车里，行驶了4000多公里，目前已经到达新疆。在哈密休整了几天，今天准备继续出发。今天的目的地是吐鲁番，又是400多公里的路程。今天一大早就出发了，先去给我的小灰灰喝饱饱，加个油。新疆这边加油要刷2次身份证，进门的时候刷1次，加油的时候还要刷1次。新疆今日油价92的8块7，加满一共消费315元。离开哈密，告别绿色，又进入戈壁滩了。这一段实际上也有200多公里的无人区，中间没有服务区，也没有村庄，手机信号也是时有时无。不过加油的问题不用担心，中间是有加油站的。又是与茫茫戈壁相伴的一天，目之所及皆是土黄色和灰褐色，耳边除了汽车的轰鸣声，只剩风声了。停车驻足，忍不住想和这片荒芜的戈壁滩合影一张。这一刻，蓝天下，戈壁滩上只有我一人一车。前方到达南湖收费站，这一段的过路费是40元。继续前行，终于走出了戈壁，前方马上到达鄯善县。到了中午，这气温也是渐渐的升高了，好热呀！继续向前，一抹抹赤红色的山体映入眼帘，前方到达火焰山。降下车窗，感觉一股热浪扑面而来，火焰山名不虚传。此时的我真想找铁扇公主借她的扇子一用，扇扇风，降降温。上一秒还是无风无浪的天气，但是到了火焰山景区，马上风沙四起。火焰山狂风四起啊！如此恶劣的天气下，也只有猴哥还在狂风中坚守眺望着。我也被吹成疯子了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继续前行。咱就说这沙尘来的也太突然了，说来就来呀！这是我出来1个多月第一次遇到这种沙尘天气，这风吹得我的车都飘了。关键是今天看了天气预报，它也没有风了。不过好在还有10几公里我就到达目的地了。到露营地了，这个露营地是在月光湖公园，有很多停车位啊，还有树荫。遇见骑行的了，这有骑行的在露营。卫生间在大门口这里。今日行程穿越无人戈壁滩，路过热辣火焰山，又遇到了沙尘天气，还真是丰富多彩的一天呢。